瞧瞧这是什么？没错，我手边的正是第一代酷睿 Ultra 系列新品 ，Ultra 5 125H 版的小新 Pro 16。这个新的名号是不是听起来有些陌生呢？想当年啊，从酷睿2换到了第一代 i7 的时候，我才刚读大学啊。之后从 i7 3630QM、i5 4200M 到 i5 8300H、i7 10870H， 再到新一代的 i9 13980HX。这不知不觉，酷睿 i5、i7 已经伴我们走过了13个年头了啊！当然，英特尔这次呢也不光是改名字这么简单啊，全新的混合架构 Media Lake 也正式登陆笔记本的移动平台了。上次微架构 Skylake 切到 Ice Lake 对应的 Sunny Cove 也已经是4年以前的事情了，而这次的 SoC 宏观架构更是40年以来的革命性转变啊！我操，这听起来神乎其神啊！那么新处理器新在哪里呢？到底有多强呢？这期视频我们就基于这台小新 Pro 16 2024来聊聊新处理器的架构、工艺变化，再从 CPU、能耗、图形、游戏、生产、AI 等几大方面评估它跟竞品的表现。最后，我们也来评价一下新处理器到底如何，是惊还是喜？话不多说，本期评测马上开始。接下来就是本期升级的重头戏了啊！新一代的 CPU Intel 酷睿 Ultra 系列，代号 Media Lake， 也是这次的新架构。从哪开始讲呢？不如先从命名开始讲起吧。先放一张首发的型号规格表吧。可以看到，新一代轻薄本的处理器已经不叫 i5、i7、i9 了，改成了 Ultra 5、Ultra 7、Ultra 9。虽然仍然属于酷睿系列，但是已经没有 i 了。所以说爱会消失啊，对不对？所以爱会消失，对不对？我们这次拿到的是 Ultra 5 125H 版本。如果从常规的角度来解释，它有4个 P 核和8个 E 核，还有2个 LPE 核。这2个 LPE 核是超低功耗的节能核心。轻薄本的处理器跟手机的 SoC 是越来越像了。大核心有超线程，小核心和超小核没有。所以说一共是14核心18线程。这每一次算核心跟线程数都是对小学数学的巩固啊！为了能让你更清楚的知道新处理器是如何构成的，我们先来看一下13代 Idol Lake S 的 Die Shot， 它的 CPU 部分主要是在中间 ，IOSA 部分和 GT 核线部分分布在两侧，通过一条环形的总线串联起来。这个宏观架构从很早开始沿用到现在，其实一直没有进行过大改。而当我们看到这个新的 Media Lake 架构，你会发现确实不太一样了。首先是不同的功能分区进行了完全的分离式模块化设计。Intel 把 SoC Tile， 也就是原本属于 SA 的部分，放在了整个处理器的中心部分。刚才说的 LPE 超小核是在这个 SoC 里面的，而我们常说大小核所在的 Compute Tile 放在了侧边。雷电4 PCIe 所在一部分的 I/O 接口模块也分离出了 I/O Tile， 在计算核心的旁边。而新的ARC 核显对应的 Graphics Tile 则是在 SoC 的另一端。由于每个模块互相独立，后续推出的新的型号呢，就可以只对其中的一部分进行设计或者调整，不用牵一发而动全身了，就跟拼乐高一样啊，简单多了。
而且既然模块间都是相对独立的，自然就可以用不同的工艺进行制作了。CPU Tile 对应的是 Intel 4工艺 ，I/O Tile 和 SoC Tile 对应的是台积电的 TSMC N6，而核显则采用的是 TSMC N5。能这样设计，是因为新的 Media Lake 用上了自家的 Foveros 技术，可以把这些功能独立的模块焊接在一个22纳米的硅晶上，再通过 Tile to Tile 的形式连接，来实现模块之间的数据传输。当然，这个说法可能比较通俗啊，这样应该能有效避免像 AMD 那样 F-Clock 频率被 PCB 工艺拖累的问题。说完了架构，我们分别来看看这些模块。首先是最重要的计算模块，大核心是 Redwood Cove， 而小核心是 Cresmont。我们拿到的这颗 Ultra 5 125H 是4大8小的设计，而满规格的 U7 是6大8小。猜测啊 ，Ultra 5是 Ultra 7屏蔽下来的。Intel 4虽然是英特尔的最新工艺，但是毕竟是第一代啊，在频率上给的非常保守。P 核单核 4.5G 赫兹，全核 4.3G 赫兹，E 核单核 3.6G 赫兹，全核 2.8G 赫兹。值得一提的是 ，Ultra 7以上的型号 P 核有2个不同的全核频率。这是因为 Intel 在制作的时候，其中的2个大核采用的是密度更高的性能库，有点像天选之子。这个在台式机上其实很早就在用了啊，因此呢，它能在高负载时会比其他几个核跑在了更高的频率上。当然，它在低功耗下的能耗比也会更差。而对应 U5 的版本也有这个高性能核心，姑且称它为超大核吧。但超大核最高频率也会跟大核一致。除了单独的计算核心 ，Intel 还在中间的 SoC Tile 里面加入了一个低功率岛，里面包含了2颗超小核，它的最大频率是 2.5G 赫兹。不过呢，它的主要用途是省电，调用的规则也需要单独进行设定，因此啊，对它的性能可能不能抱有太多的期望。SoC Tile 里面除了超小核，还有非常多的东西啊，像内存控制器啊、媒体这个编解码引擎啊、显示输出、I/O 控制器等等。这些东西是通过 SoC 总线连接在一块的。那这个目的啊，就是为了解决安需供应的问题。上一代就是在核外部分塞进了太多的东西，就算是电脑空载的时候啊，都需要厂商优化才能控制其他组件的开关。大部分情况下，就是核外的这些组件虽然不用，但是呢都得开着，占用功耗，导致续航尿崩。这一代呢，不光是加了 I/O 控制器，还把 I/O 相关的组件同时绑在了一个 I/O 总线上。这个新的策略再配上低功率岛，至少在空载的时候调度起来就会更加合理一些了。那么这个 SoC 里面还有个大头，那就是独立的 NPU 模块了。人工智能引擎，也就是 Intel 首次在处理器中加入的 NPU 模块。其实呢 ，AI 相关的组件之前 Intel 也一直在做，像从 Tiger Lake 开始就引入了 GNA 2.0， 不过功能主要还是落地在语音降噪方面。而类似比如 ChatGPT 4啊、Stable Diffusion 啊这类大语言图生图的模型，从去年开始兴起啊，到今年开始爆火，那所有大厂呢都在赶这波风头，那 Intel 自然是不能错过啊。不过新一代 NPU 能干什么，效率大概是什么程度，我心里也没有底啊。一会儿我们来试试看。核显这边，媒体解码、输出和显示的部分被塞到了中间的 SoC 里，独立的图形运算部分都在 Graphics Tile 里，终于可以敞开造了啊。Ultra 5给到了112 EU，Ultra 7和 Ultra 9更是给到了128 EU， 同比分别增大了 40% 和 33%， 频率更是直接从上一代的 1.45G 赫兹提高到了 2.2G 赫兹，规格提升相当可观。我非常期待它跟隔壁 AMD 的极显相比啊，到底谁的性能更强啊？或者能不能和独显扳一扳手腕呢？看完了规格，事不宜迟啊，我们直接来跑跑性能看看吧。这次我们选择了同模具的2023款小型 Pro 16作为性能对比，配置对应的分别是 i5-13500H 以及 R7-7840HS 处理器。在散热方面，2台电脑分别能达成70瓦和65瓦的 CPU 性能释放，几乎就是大屏全能本里的第一梯队级别了。用它来对比，基本上是可以展示出3颗 CPU 的上限的，而且无论从规格、定位还是价格来看，它们总体应该是最接近的。所以，到底这新 Intel 4工艺在性能、功耗上提升多少呢？接下来实测环节一探究竟吧。首先，照例是我们最熟悉的多核性能测试 Cinebench R13。在这项测试里 ，Ultra 5 125H 的得分是14552分，而 i5-13500H 的分数是15988分，多核性能没有打过上一代。AMD 这个处理器跑到了16391分，比极限性能下的 U5 高出了 12%。来看一下这会儿的功耗和频率情况吧。分数最高的 7840HS 跑在了65瓦，频率 4.3G 赫兹，而 i5-13500H 则是直接蹦到了98瓦呀，
大小核频率分别是 4.6G 赫兹和 3.3G 赫兹。Ultra 5 125H 在满载状态下大小核频率跑满，分别是 4.3G 赫兹和 2.8G 赫兹，此时功耗大约是70瓦左右。除此之外，我们测试了多核的能效表现，从60瓦开始 U5 跟 i5 的性能接近打平，而在35瓦到60瓦的区间内 U5 125H 的性能要比 i5 更强一些，而在35瓦以下 U5 的性能又会被 i5 追回。不过能耗表现上 U5 受限于规格和频率，整体表现是要不如隔壁的。在 R13 单线程方面 U5 125H 的得分是1722分，以微弱的劣势排在了三者的最后面。看来标定的最大频率似乎成为了比较明显的限制因素啊。除了 Cinebench R13，其他软件的不同功耗段我们也进行了实测，分别锁在了65、45、28以及模拟最低的15瓦档位，对应到完全性能、常规主流性能、便携取向以及性能释放偏弱的机型，看看同样搭载这颗处理器在不同类型的笔记本时表现到底如何。来看一下前几个月刚推出的 Cinebench 2024版，2024版换用了新的 API， 增大了渲染场景压力，也加重了内存的负担，对于轻薄本来说会更加吃力一些。在这3个功耗下，都是7840HS 表现更好一些 ，U5 跟 i5 的表现较为接近，而单核心方面三者表现接近一样。到了纯 SSE 指令级的 R15 7840HS 的领先幅度会更大一些 ，U5 跟 i5 的表现几乎持平。CPU-Z 多线程测试，这回 U5 的表现就要比 Cinebench 里好一些了啊，3个功耗都追上了7840HS， 也比 i5 要高出不少。7zip 解压缩测试，压缩部分 i5 的表现更好一些，但解压部分7840HS 的性能表现就更好了。到了 X265 编解码测试也是如此啊，它凭借着核心规模的领跑，比 Intel 这边高出了快 25% 的成绩。考虑到这 4.3G 赫兹加 2.8G 赫兹的全核最大频率，极限功耗确实打不过。但新的工艺呢，在能耗方面啊，似乎也没什么优势，并且同功耗下虽然呈现出了不同的调度策略，考虑到频率接近，我个人猜测是不是因为微架构没有升级或者 IPC 没有变化导致的。总而言之 ，CPU 方面 U5 对比 i5 基本上没有太大的变化。那 GPU 呢？新的核心规模增大了这么多，性能总会有提升吧？没错，还真有。112 EU 的 U5 新的 D-X12 Time300 图形分跑到了3778分，比 i5 的1517分翻倍还多啊，比隔壁还是高出不少的。D-X11 的 FSE 提升幅度会相对小一些，不过对比 i5 也差不多是翻倍的提升。而教室 1080P 和 TimeSpy 呈现出相同的增幅。从图形性能上来看，这下 Intel 的显卡牛逼了啊！这其中不光得益于规模和工艺，还得有一部分内存的功劳。要知道啊，在笔电制造公版方案里，新平台的内存频率默认是6400兆赫兹，而小新给到了新平台上的最高频率7467兆赫兹。因为核显是靠内存当显存的啊，非常依赖内存带宽，而更高的频率带宽瓶颈自然也就更小，性能上也更有优势。再来看一下能耗情况 ，TimeSpy 满载 2.2G 赫兹的频率下 ，GT Core 的功耗大约是25瓦，游戏里应该还会再低一些。不过光跑分强可不够啊，是骡子是马得拉出来溜一溜嘛。游戏测试我们包含了常规的入门级网游，以及一些对图形性能稍有要求的单机游戏。一上来我们就先来看一下比较吃图形性能的网游 FF14吧。在 1080P 全低特效下 ，Benchmark 的得分平均帧数跑到了95帧，比 i5 13500H 平均提高了30帧，而 R7 7840HS 的表现不佳，除了1% low 帧稍微看起来正常一些，平均帧甚至比 i5 还要低一些啊！难道这是个 A 黑游戏吗？接下来是 Apex， 同样是训练场通过大招和烟雾加上铝热剂手雷模拟高负载场景，记录平均帧和1% low 帧。这个游戏里 U5 的帧数相比 i5 核显依旧有不小的领先幅度啊，但相比 AMD 会低一些。翻看 log 可以发现 ，U5 在这个场景下70瓦的功耗，在核显加 CPU 双重高压负载的场景，确实有些不小的压力啊，会出现一定抢功耗的情况，导致呢核显频率表现不佳。DOTA 2会更注重 CPU 和内存性能啊，在这个游戏里 U5 略微领先，1% low 帧则是7840HS 更高。看完了网游部分，我感觉 1080P 下核显目前基本上是可以应对一些配置要求较低的网游了啊，像 DOTA 2、撸啊撸这类的。但如果是 Apex、PUBG 这类既要图形性能又要 CPU 性能的游戏，那目前核显轻薄本的表现还会略显逊色。那既然网游能玩，那3A 是不是也能期待一下呢？我们也挑了几款单机来玩一下啊。首先是今年还能拿奖的《赛博朋克2077》，
我们在 1080P 最低画质下运行 Benchmark，U5 的表现比 i5 强太多了啊，和 R7 比相当接近。下面试试优化较好的《古墓丽影：暗影》。这个游戏里 U5 对比 i5 和弦仍旧有不小的优势，同时和 R7 打平，而且 U5 的1%漏帧在这里的表现也不错。另一个游戏《消失的光芒2》也对性能开销挺大的 ，U5 跑到了47帧，相比另外2个 CPU 有着不小的领先。而另外一个策略游戏《全战战锤3》也是同样 ，U5 保持了类似的领先幅度，但这次1%漏帧似乎遇到了一些小麻烦。除了包含基准测试的项目 ，TGA 年度游戏《博德之门3》我们也跑了一下。咋说呢？这 1080P 最低特效跑起来，在某些场景下还是不太流畅啊。而 XeSS 方面，目前支持 Intel 这个超彩的游戏并不多。我们试了《古墓丽影：暗影》，有提升，但不明显。支持的游戏里面，我们找到了《永劫无间》作为开关的对比项目。这个游戏在吃显卡的同时，也非常看重内存性能和 CPU 性能。对比一下开关 XeSS 的表现，还是有一定差别的。另一个武侠游戏《逆水寒》，XeSS 的效果就明显很多啦。1080P 最低预设，默认跑到了50.3帧，开启高画质档 XeSS， 帧数提高到了73.2帧，这个提升就比较显著了啊。除了游戏性能，生产力我们也进行了简单的测试。Photoshop Project Bench 的成绩 ，U5 成绩呢跟其他2台电脑接近，但是略低一些啊。PR 我们采用了新的 1.0 版本的 Project Bench， 对比了子项小分，可以看到 H264、H265 4K 8比特编码部分 ，U5 比 i5 提升明显，效率和780 HS 接近。其他的硬解编码项目 ，U5 的表现都要更好一些。而在 CPU 处理和 GPU 效果部分 ，U5 的表现就要好一些了。综合所有子项 ，U5 比 R7 高了25%左右。另外，如果是一些新的编码，比如说 AV1，那 Ultra 处理器效果肯定是最好的。国内某硬的剪辑倒是目前支持最迅速的，目前 B 站也已经支持 AV1 编码的播放了，这种格式未来可能会成为主流啊。而新的 Ultra 支持硬件 AV1 解码，对比没有解码单元的前代产品，的确实现了降维打击。聊完了性能，新处理器还有一个点，我们之前几乎没太接触过啊，那就是 AI。AI 相关的应用呢，去年如雨后春笋开始冒出啊，到现在已经有不少的种类了，甚至它们能够成为普通打工人的生产力工具了啊。就以我自己举例子吧，我每天干的最多的活就是微信头条的内容编写，我用了一段时间的 GPT-4 作为日常的生产助手。AI 目前确实没有智能到直接给你把内容全部一次性自动化完成，但是呢，它可以通过它的模型将你写出来的粗糙文本转换成精细文本。很多时候，我们的编辑其实有技术能力和专业认知，语文水平是不行的，时不时会定语过长，乱用倒装句，该加逗号的时候不加，各种错漏。而用 GPT-4 进行修改之后，腰不疼腿不酸了，浑身带劲。在我看来，大语言模型对于我的工作体验那是绝对加分的。虽然它不能替我干活，但是就像一个万能小助手，可以排忧解难。所以 Intel 在 AI 部分加入了一些扩展，我个人的态度呢是非常支持的。但 AI 并不是像显卡一样把硬件性能做牛逼一点就能简单解决的事情。我简单找 Intel 了解了一下，Media Lake 是首次加入 NPU 的处理器，也是第一次落地 AIGC 的应用。不过呢，在短时间内，他们也做了一些本地化部署的程序和适配，像大语言模型啊，目前支持离线部署的有百川、质朴，而热门的画图 AI Stable Diffusion 目前已经能适配的 SDLCM 模型也能调用核显实现快速出图了。除了这种大家比较熟悉的应用，其他像剪映里面通过 NPU 进行快速识别人物抠像，经过软件适配之后也能够快速上手，效率我感觉是在可接受的范畴内的。不过，如果你目前想从事 AI 相关的内容研究学习，亦或者你已经是 AI 应用相关的从业者，想买一台笔记本来专门做 AI 模型训练、推理、量化，那从底层来说 ，Intel 从 API 开始走的是自家的 OpenVINO 引擎。原本基于 N 卡或者是 Mac 运行的模型，想要正确的调用新的硬件使用，可能需要开发者进行进一步适配和调试。因此，目前来看，如果你想买它作为生产力工具，那它的 AI 应用兼容性、绝对性能是比不过性能更强的独显的。但是从目前情况下来看，只要开发者愿意给 Intel 做适配，作为此时入局的 Intel 应该不会错过 AI 的浪潮。OK， 看。
好了，看完了小新 Pro 16 2024以及 Ultra 5 125H 的相关对比内容，相信各位对于它们有一定的了解了。按照惯例，这里总结了3条优缺点供各位参考。看完了上面冗长的内容，接下来我们分别对电脑本身以及 Ultra 5 125H 处理器做一个总结。对于小新 Pro 16来说，这是2021年最优秀的大屏全能本，来到2023年它依旧能打。不错的屏幕、更好的续航以及核显版更好的图形性能，依旧是它的优势。但我仍对它有些不满啊，像复杂冗余的预装软件、转轴不支持单手开合，让我感觉它的上市有些仓促。如果只从选购的角度来说，这3款都不差，只要价格合适。对于 Ultra 5 125H 处理器来说 ，CPU 仅仅提升了一点点能耗比，但 GPU 部分的提升还是比较可观的啊。即便在游戏性能上还没有强到能比肩主流独显，但这是你能买到的目前 Windows 轻薄本里最强的核显了，确实也没太多可以抱怨的地方。再加上更长的续航、长线的 NPU 等等，可能在 Windows 之外 ，MacBook 有更多的优势项目，诸如更夸张的续航、更成熟的 AI 应用等等。但当下的 Windows 阵营里，轻薄本综合最好的处理器，那确实是它。虽然真的很不想承认啊。从长远的角度来看，新架构、新组件都是 Intel 往前探索的一小步，走稳这一小步，才能迈上更高的阶梯，达到更新的高度。OK， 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你喜欢这期视频，不妨长按点赞，来个一键3连支持下我们。交流买本心得，帮助电脑小白，这是1比8评测室，我是猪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吧。